们这一次的抢答的话，就是使用音效版，每一位来宾有自己专属的音效。那我会先听到哪一个音效，而得知说哪一个人先抢答了。我分不出来哪个是录音呢，好奇怪，好困扰。请问龙龙这边音效版可以使用麻辣鲜师的主任吗？可以。啊，什么东西？我想听。像这样的爱情。为什么是其他人说不行？你是要来毁掉猎人试验的会场哎，这是最邪恶的叔叔哎。顺便测试一下我的录音正常的没？我的录音之前坏掉了。那个我回来喽。什么？啊！哎，你他妈！是你自己本人讲的吧？那个是音效还是你真的在小鸡鸡？我要疯了！你们好赞哦！我的天哪！你这个孬种！雷要用这个。忍不住再按了一下。